大家好，我是阿红。那我们今天来帮客户把一些老旧的灯具呢，都换成 LED 的吸顶灯，然后呢，顺便装3组无线开关来测试看看好不好用。那会装无线开关呢，是因为这个客户的房子是比较老旧的房子，所以他已经没有办法再配新的线路跟拉新的开关，因为天花板都做好了嘛，所以我们就来试试看这个无线开关好不好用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装哦。那我们就来看看。我们今天在客户家装吸顶灯，然后今天测试一个很酷的东西，这个是一个无线开关，然后这是可以配3切的，然后这是无线开关的接收器，就电源接这头，然后输出再接到灯具。然后它很厉害哦，因为它这个客人家他的天花板已经很老旧了，所以很多线都没办法再拉，然后但是它的开关的位置设计不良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拿这个无线开关来给它用用看。那它这个无线开关里面是不用电池的，因为它有什么专利，就是按了可以自发电。对，我现在这一组已经设定好了，这样按了就可以亮。然后这个开关你拿去哪边，你要贴在墙上还是什么，都可以用。哦，你来这边。很酷，然后它不只可以，它一个接收器可以好像配到5组开关吧。我现在这个是第2组开关，哦，这个还没配，我现在来设定一下。好，这组也设定好了，所以我现在2组的第1键都可以开那个灯。酷，好，我们现在把2个无线开关跟3个灯都配对在一起，我们来玩玩看。1、2、3，好，换第2颗。3、2、1，哦，酷！